这些天天天在打龟。那我今天就刚好我们那个这个测试的杆子3.9米，这款是5.5H 的啊，有做一个缺陷样品出来了，我看一看，顺便来测试一下。我想用来钓近一点，谁知道我刚刚是，我这个线组是3配2号的，刚刚抽了一下窝子，谁知道最后一杆呢，中一条，有可能是毛到的，直接就切线了。像这种杆子，我们短杆子如果没有挂湿手绳的话，如果是毛到鱼的话，肯定就完蛋了。行，我还以为就是说里面没有鱼，但是有啊。今天的策略呢，还是就是说一根长杆子，一根短杆子，长杆子在那边守玉米窝。我另外再开了一包这个底窝料，咱们那个01底窝料，再试试钓浅。我们就看看有没有大罗非啊，或者小鲤不贪的，我捏的比较实一点。其实这个线组在旁边捡的，他们标的好像是3.5号的主线，不理它，干吨就算了，3.5也不怕，只限用2号的啊。用它那个3.9米的杆子啊，这里是很陡，并且这里是挂底的，所以我们不能打满杆，还是就丢在那里啊，让它慢慢滚下去。看到丢下去就有了。哎呀，又下雨过来了，完了，要去撑伞了吧？要去收拾东西了吧？哎呀，下雨就不好玩。其实现在也是4点钟了，4点钟，钓个2个半小时，最多钓到6点半。因为这样子的，我们不打满杆，要挂的话，有可能我们都还能挑得起来啊，这样轻轻挑，有可能挑得出去。如果我们打满杆啊，在那个钩子挂到外面的石头的话，就没办法拿得回来了。这里还是毛到了，你看，做好防雨的准备啊！这样就行。哎呀，我看到那里中鱼了呗。这么深，哎呀，这么大的力气哦！那今天就是钓大鱼的货色。哎呦，完了！哎呀！可以啊，这条啊，至少5斤打底。哎呀，这鱼是不大，哎呀，30加的呀，干到我条大乌竿了。
不理它，慢慢溜。对吧？哎，还是你。哇，这条不小。哎，拿个解钩器吧。这个掉下去就完了。差一点。这种天气，啊，行，我们继续录，不理它了啊。看，这水面上那层，不得了，这个。小的好多，就在水面呢。大盘。还是这些吧，真是。小一点。可以吗？没有白板了。这好吗？别跑！那个短竿也能钓到哦。啊，这竿子漂亮。啊。这个梨真的很漂亮。哎呀，哎呀，嘚瑟。
是我吹，看到没？看到没？漂亮吧？这是什么打的？收了，那边又下雨过来。